现在是2024，12月6号，深夜凌晨1点42分，我在家中被江苏省邳州市贪官李全部团伙公开残害，已有7年多，残害正在进行中。此时此刻，大家看到的是我刚刚在睡觉中。被贪官李全普团伙投放的不明气体，强行、定性、残害之心。此时此刻，大家看到毛巾上的是我被贪官李全普团伙投放的不明气体，强行、定性、残害之心。吐出的大量粘液，天天如此，天天如此，长达7年多。我被残害，不是个例，贪官李全普团伙的存在根深蒂固，隐情很多，地方黑暗。